高雄一日轻轨渡轮微旅行，第一站真爱码头轻轨站。高雄捷运环状轻轨，通称高雄轻轨，是台湾高雄市一座营运中的轻轨运输系统，也是台湾最早开始营运的轻轨路线，属于高雄捷运系统唯一环状路线，全线位于高雄市区内。 每班车间隔时间约15到8分钟内一间封，离峰时段不同。哈马星站下车步行至鼓山渡轮站约10分钟。第二站鼓山渡轮前往旗津，旗鼓航线连接高雄市最早开发的哈马星与自古的旗津，不仅是旗津居民的公共交通渡轮，亦是游客品尝海鲜美食并走访古迹老街的观光交通渡轮。 不止行人游客可搭乘，其次单人或双载皆可搭乘。航行时间10分钟内，排队时间依当下人潮情况。第三站旗津老街。看不出那么细，它那个都从中年这里。第4站旗后观光市场。旗后观光市场位于旗津风景区内，市场有别于一般生鲜传统市场，主要以特色海鲜干货为主，消费者游客为多，购买商品以伴手礼如鱿鱼丝、片、鱼干为主。
第5站旗津贝壳馆位于高雄市旗津区旗津3路887号2楼，为国内规模最大的公立贝壳展示馆，展示约有2000多种贝类的标本。馆藏由黄葛亮先生及沈淑慧小姐提供。镇馆之宝是巨大的2枚贝，其他珍奇贝类如鹦鹉螺、黑心宝螺、龙宫贝等也是美不胜收的珍藏。好，谢谢。不是，除非在台南，它那么远。我看到你昨天剪的。看你要为那个面包烤还是小的小面包，就先记得它是不会吃，不用你不管那个到那个重庆买那个锦麟买个50块还是10块钱，要是很多吃的，就等于他自己会要吃的，他要肚子饿，他会自己跳下去吃，一样的麻烦。最后一站新浦江商圈，贩卖各种流行服饰单品，提供流行最前线的休闲购物选择，还有许多店家贩卖夜市小吃，供大小朋友一同享用。